大家好，我是爱元神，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崩铁攻略，崩坏新重铁到低配满星 2.1 虚构叙事下半部通关作业，保姆级攻略教学。本期给大家带来 2.1 新一期虚构叙事下半的满分通关攻略，上半是常规的黑塔机子阵容，感兴趣的可以前往上一期视频观看。 Buff 是终结技叠爆裂层数，荒腔走板和上半一样都是选择第三项，也就是释放终结技后拉条 25% 且有一回合的 100% 增伤加成，加快卡夫卡的行动频率。先看角色练度，黑天鹅3700多攻击力，速度127，有叠衣装5 豆特4加苍穹套，星魂是0，卡夫卡面板3500攻击力，146速度，光锥是叠影5的黑塔光锥，配合充能绳经常能移动一大，内宣是风势大招拉条，被绳子带的是充能绳，有星魂1的豆特一伤，花火面板151速，200爆伤不关键，叠影5的大约卡光锥，风势加温瓦克0星魂，停云174速，其实160速也够用了，叠影5的555信使四件套。 OK， 下面是实战，卡夫卡秘技进入战斗，注意开局的细节，停云大招充能给卡夫卡，卡夫卡马上大招拉条超车花火，使得花火后面紧跟着卡夫卡行动。实战注意黑天鹅尽量多打普攻残点即可，精英叠满七层后尽量轮到他自己行动时把自己结算死，触发扩散伤害，配合光锥和停云的回能，卡夫卡甚至可以连续放大。来得好啊，加把劲，客人岂能不争，记住呼吸的感觉，既定的轨迹，放轻松，留下美妙的时光，该说再见了。滴滴，别动呀！站好了。猎物落网了，美妙的时光该说再见了。放轻松，不痛啊。来捉迷藏，你会找到答案吗？再坚持一下，加把劲儿，咱们还是以和为贵。猎物落网了，美妙的时光该说再见了。客人岂能不招待，美妙的时光该说再见了。站好了，既定的轨迹，记忆是常变的泡沫，水面下便是无尽深渊，美妙的时光该说再见了。就以奇珍万千给各位鼓劲了，一心同归，我下手很轻的，别动呀。美妙的时光该说再见了。放轻松，哎呦，命运并非选择，站好了，哦，加把劲儿，索性都干掉吧，来捉迷藏，你会找到答案吗？不痛啊，冰冻三尺，留神，咱们还是以和为贵。美妙的时光该说再见了。
记住呼吸的感觉。站好了。一举拿下吧。为时未晚，有话好好说呀。美妙的时光该说再见了。继续吧，否则如何得到解答？站好了。咱们还是以和为贵，机会稍才。加把劲儿。美妙的时光总有尽头。OK， 最后还溢出了部分伤害。美妙的时光总有尽头。OK， 最后还溢出了部分伤害。卡夫卡还有移动。那么以上就是本期下半卡啡满分攻略的全部内容了。